在这次创业，我们也想得很清楚，既是挑战，也是机遇。啊，去年在疫情不稳定的情况下，我们也是开了6家分店。今年呢，陆续还会在北京、济南、青岛、郑州、上海，包括我们要去的深圳、广州，陆续也会开我们的麻油鸡的直营店。所以，我们还是跟随公司的战略、公司的定位去发展。线上呢，其实在2012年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开始在布局调料、复合调味料、辣酱的这个赛道了。但是当时没有互联网这个平台，后来因为当时那个品牌就没有在做，所以这个事情就停滞了。等于再创业麻油鸡的时候，我们并不是单纯的定位餐饮品牌，而是更多的是零售加餐饮，就是线上线下能互动。因为现在的渠道不一样，现在不再是那种传统的零售啊、超市这种模式，现在有抖音、天猫、京东，各式各样的互联网渠道，给我们 to C 端提供了很多的便利，也给我们在接触消费者这个层面减少了很多的成本，所以我们可以用最优惠的价格、优良的产品给消费者。也就是说，在做麻油鸡第2家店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开始布局了我们的这个生产线，布局了我们的复合调味料，我们的这个麻油鸡的一些在家烹饪的这些菜肴。我们是这样，不以数量为企业的发展目标，更多是以质量为企业的发展目标，并不是以线下开店去获得顾客。对我们来讲，线下呢更多是一个顾客体验的地方，找到自己的强项，然后呢更加专注专一，做好品质还是非常重要的。